再来一个新玩具。我知道大家等这个等了很久了，为什么大家对这个东西的关注度这么高呢？因为它便宜呀，这刚发售的价格才288，如果说你有什么券啦，或者说有什么优惠价格，可能230、250吧。我见成交的订单上边有很多人是以这个价格买的，群里边在晒图。那你翻过来想200块钱你买一个，对吧 ？MP 所谓 3.0 设计的这么一个东西，这个性价比确实很受关注啊。盒子的包装很简单，一个简简单单的大黑盒，上面有一些线条，加上品牌的 logo 没了。我们来看实物。首先纸品方面，一本说明书，全彩的印刷，指示倒是比较详细的，看是完全看得懂的。配件方面，2块大砖的地台，一个支架，配件的内容也有，基本上和原来的那个差不多吧，该有的基本都给你带上了。接着就是玩具的实物了，它是人形包装的，我拿到了以后，我先得试玩一下，我感受一下这个品质怎么样，才能跟大家说啊，我从人形变成了机形的这个过程，给我的感觉呢还可以。但是呢，之前因为我们有做过一个纯 KO 版的，但确实能感觉到一分价钱一分货，这个的做工不如那一款那个纯 K 版的那个做工好。主要的问题出现在水口的剪切上边，从一开始我们也说了，它这一回吧，这些水口控制的不好，就是在变形的过程中呢，发现了一些地方的水口剪切工艺比较粗糙。有的我这款还好吧，不用怎么去修整。我觉得如果这么粗糙的水口剪切的话，可能拿到手的玩家在变形的时候有一些水口绊着的话，导致变形不成功，或者说有一些卡扣绷着它，导致密合不好。这个我觉得就是水口的原因。因为其实从 KO 版的纯 K 版的那款上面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它的模具精度其实是没问题的。因为现在的 KO 大家也都知道，基本上就是图纸货了，所以呢尺寸没问题，主要出现在工艺上边。3.0 的设计比较复杂，所以每一个零件上边很多的注塑的水口，最后剪切的问题成为了它变形松紧度乃至于密合的一些问题。如果说拿到手你发现这一款变形密合有问题，或者说哪个地方过不来，看一看水口是不是没切干净吧。所以真的是一分价钱一分货吧，这便宜也是有原因的。但是对于这一款的作品来说啊，我觉得这个尺寸这个模具的精度问题不大，包括它配件量带的也可以，200来块钱的价格嘛，对吧？要啥自行车呢？起码它能变完了嘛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它做的确实挺烂的，但是比正的，我这个话说完了就得挨骂，我只能说做的挺烂的，但是它不裂。哎呀，你气不气人？没裂，没断。也关键的地方给你换成了尼龙件儿，所以呢这一款嘛，之前因为已经是一个老玩具了，再加上之前的 KO 版我们已经细致的讲过一遍了，所以呢还是来看一下这回的变身过程吧。它这一回我觉得有一些地方的转轴很紧，可能也是因为水口的关系吧。我们先把这个取下来啊，其实本身来说这个设计是可以一体变形的，但是为了方便呢，我们把它摘掉吧。这里和之前的 KO 版好像有点不太一样。KO 版这个地方做的很紧啊，它这回这个地方奶射线变形并没有那么紧，而且看这个地方好像缝隙挺大的，没有之前那个纯 K 版的那个缝隙控制的小吧，可能就是这一点区别。毕竟价格在这里放着吧，这个东西我觉得一格版，所谓的一格版走的就是一个性价比便宜路线。接着我们从这边开始变齐，把这边拆开，180度放在这里备用。这个脚刚才弹开了，脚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卡扣的，然后我们把垂直尾翼旋转180，搁过来。这个地方注意一下边缘的这些小卡扣，然后上下的卡扣分离。这个地方插得很紧。注意小心，把地方都拆松，然后2条腿齿轮关节拉下来，接着把这一块往下拉一下，它是一个双关节啊，拉下来，拉松这里的卡扣，把前方的机头这里再扣松这个卡扣，
这块板子就解锁开。其实说起来 MP52 这个变形设计，我真的觉得也挺乱的吧，还是11的那个玩起来比较顺手吧。好，拆松这边，然后整体的把这一块板子翘起来，解松掉，解松掉，腿就可以回过来了。接着我们先把胳膊这里变出来吧，连接的卡扣这里打开，这个地方的卡扣啊也脱松。这个地方的钩子挂上，好，然后翅膀这块的变形，从这里看吧，我们要先折一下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滑道，把它缩下去，接着往里折叠，从这个地方转起来，接着把这一块倒过来。倒过这个角来，胳膊这里让一下。其实这个3.0设计，哎呦，也难见，反正挺半手的。这里一个双关节 Z 字折叠调过来，把这个角角翻好。没问题了。叠过来，把这个角再窝回来备用一下。你先放到这儿吧，主要是为了不阻挡其他地方的变形啊，也是为了腾空间。摆这里好展示一点，这个 Z 字折叠跟这么团起来，翻这边看，这个角窝起来，主要是为了把这些危险的地方全都让过来。好吧，先摆成这个样子，然后打开肚子这个地方看，我们把2个胳膊从这里边顺出来，只顺红色的地方。其实从现在打开以后就能看到这里边的一些水口的问题了，这个还是比较小的，有一些地方挺大的，这2个还能在接受的范围之内。然后头部从这个地方转一下，哎，整个的把机头让过来，让到后背，脑袋这里我们先倒腾过来啊，不用管它。摊开，接着肚子下方的这些卡扣拆松，把这些装甲片翻过来。翻到这里的时候，注意啊，把这个灰色的零件要折平，折平了它才好过。肋部这里的挡肉件，这个轴会特别的紧，这个转轴，第一次变形折的时候要费一点点的劲。可能变了1、2次就好了吧。接着我们要把手指顶进去啊，把这个假胸的部位，这里边有一个滑道，顶一下，往外拉伸一截，然后继续腾开空间，把这个机头拆开它，拆成现在的样子。先要把这个靠背折下去，然后把这个机头转一个90度啊，这个地方很紧，尤其在第一次变形的时候，这个转盘啊很惊悚。我觉得可能也是因为转盘上面有一个注塑的，就是滑道里边吧，有一个水口吧顶着，把这个尖翻过来，接着把这2根左右翻下来，好了。准备好往里套合，这一步其实挺难操作的。哎，就是说，我真的想不通为什么要这么设计呢？这不是乱吗？这，根部这里的 Z 字折叠往里顶，顶到头，然后呢，把这块肚子啊尽量的往前贴，贴到底，跟它结合。然后这里的 Z 字折叠，先把腰部这里拉开，腾出更多的空间来，接着再把这一节拉长，
灰色的零件这里有一个滑道，拉长往起翻折，再缩进去，顶住。这块没有顶到底啊，调一下。好，归拢起来，然后把这个 PP 甲的板子跟这里插合扣上。最后就是这一堆了，这堆背包这里的第一个卡扣跟这么插上，第二个卡扣跟这么折叠过来，折一下双关节啊，跟这么再插上，胳膊放下来。另外的一边，第一节卡扣，双关节稍微调整一下，第二节卡扣，脚握好。3层夹心式的设计，看这个板件堆叠厚度，现在基本有了1层、2层、3层了。3层，再薄的板子你数多呀，堆的已经很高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一块先撩开，抠出来里边的这一块双关节，把这个卡扣打开，然后先把尾翼折起来，那个襟翼折起来，双关节折好，你看很紧，也是这些水口顶着的，搁好，再双关节折下来，用这个卡扣找准了蓝色的垂直尾翼这个卡扣，把它包起来。哎呀，这卡扣也挺紧的。卡扣加上对准，好。最后把这个盖掐过来，背包就收纳完了。上半身的变形基本上也差不多了，其实我们最难的步骤也过去了。调整胳膊，然后双腿。双腿吧，这回这个地方的卡扣啊不是太紧，左右打开。啊，这块没卡到头，怪不得。然后把这个地方先打开，脚丫子折下来，这里有一个钩子，卡到底。引擎塞进去，这里要用点力，这个挂钩挂上，挂上以后就锁住了。这块板子先把腿折出来吧，板子立起来，然后跟这个地方旋转180。这个螺丝下方有一个弹簧，看它会自动归位的一个弹簧，把这弹簧嵌开，旋转。然后放下来，这里的小卡扣结合，膝盖的齿轮变到位，左右这个卡扣夹住，另外的一边也是，打开这里的卡扣，然后这一块下来。脚后跟先缩起，然后这个钩子很紧啊，卡住它。膝盖折出来，这块板子翻起来，从这里，注意这个是个单边的方向，有一个小卡边，旋转过来，然后这里的弹簧轴压一下。折动，最后拳头。
你看紧的就来了啊，这个地方应该也是水口吧，在这里边顶着，稍微的有点剪切不干净，所以有一些紧，乃是线挂上。接着肩甲的这个造型，其实按官方的指示应该是往后折，应该折动到后方去。官方的说明书是这么变的，当然你如果不喜欢的，你也可以把它立在这儿，这无所谓，调整吧，咱们还是按官方说明书来吧，毕竟人家这么设计的。插过去，然后往起立一个角度，把这个半圆形顶起来。好了，所谓的一歌版的 MP52红蜘蛛变形完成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整体来说吧，料子韧性还可以，但水口控制的不是太好，就是有一些地方会很紧，不太容易过来。建议大家变得过去的时候，用笔刀去清理一下、削一下。然后呢，在变成飞机形态的时候，这两个合金角左右的卡扣卡的不是太紧，一些小的问题吧，也是细节的问题啊。该有涂装的地方都做了涂装的刻画。另外就是变成人形的上，我这一款个体吧，可能是看啊，这条腿这里有一个齿轮关节，这条腿左右这是正常的，齿轮的声音还行。另外的这条腿呢，稍微的有一点点松，前踢的齿轮没问题啊，我试着把这个螺丝紧一下看看。啊，这回就好点了，可以说性价比挺高了。如果你想感受一下 MP52这个模具，或者说我就是凑个数，这个应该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但是需要一点动手能力来进行一点修复啊，包括切割水狗，还有就是拧螺丝。我想这种东西对于玩模型、玩变形金刚、高达这些朋友们来说，不算什么问题吧，自己动手就可以了。整体来说的料子算是有韧性吧。刚才我也是属于一个比较暴力的把玩，包括其实 MP52它这个设计本身挺扳手的，尤其后背这块飞机翅膀往过折叠的时候，这几节在变身的过程中多多少少会有绊倒，所以呢你必须得用一个有韧性的料子，这点是非常让人费解的。官方为什么不用你这 KO 都呢？咱说第三方有的时候啊，他不计成本啦，说卖的贵了，所以他会用一点好的料子。KO 一个卖200多块钱的产品，他没裂。买正版的52的这些朋友们得有多心酸呢？如果说之前那个纯 K 版400-500块钱的话，还让这些买正版的朋友们心里能平衡一点点啊！一个 KO 都卖400-500，这回200来块钱的出来。这些朋友们真的，我觉得现在这些朋友们真的很憋屈啊！拥护版权是好事，真的，说实话。但是现在你以你的想法去拥护版权，但是版权方不给你好好干活，做出来一些什么素质都是裂的、断的。以前是密合不住，最起码它不断。你看 MPM04 让我扔成那样了，没裂。现在呢，52你正常变形它就裂了，真不应该啊！对于一个官方、一个全球500强的企业，一个做了30多年变形金刚的厂子来说，你是祖宗，你祖宗现在犯的是最低级的错误，太不应该了。我觉得面对2家 KO 版52，官方才是那个最值得反思的。而翻回来再同样对比2款 KO 的52，有人说，哎呀，那个纯 K 版买早了，这400-500块钱啊，觉得亏了，这个才200多。我只能说，就算是 KO 版，真的是一分价钱一分货，它卖200多，肯定是没有那个卖400-500的那个做工好一点的。但是胜在一个性价比高，同样的它也不裂，你正常把玩的话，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稍微自己动手修复一下的话，你的手艺可能就是中间的一个差价吧。那么这一款一哥的红蜘蛛就是这个样子了。唉，一声叹息吧。